刚刚是他突然之间叫我的名字，我。在庄家没有人给你犯错的机会。你的一个不小心会用成千上万的小心去弥补。如果不想过几天为自己收尸的话，最好记清楚我的话。进了这里，你只能是庄心妍，你也必须是庄心妍。 我才没有呢。否认你是我唯一深爱的人，命运兜兜转转，化作无限期盼。我想你会喜欢在阳光下铺满花瓣。我就这样的被你吸引了，无论是什么样的角色，有你就是值得。 然后海外债券的那个合约里面有些东西，我觉得你应该注意一下。在多少页来着？好像是139页，帮我找一下啊。哦，对，在这儿。哦，就是这个东西。
反对这场订婚，我反对只因为商业而进行的联姻。严星城，我爱你。不管我们从哪里来，以后会到哪里去，我只知道，在现在这个时刻，我爱你。我知道，我掉下海的那一刻，是你来救了我。所以我也在想，那我又在害怕什么呢？我今天来就是想要告诉你，以后不管我们会一起面对什么样的问题，一起面对什么样的黑暗，我都会一直在你身边。严星城，你给我戴了戒指，就这么走了？你是说我是你的人？Thank you.